首先，让我们欢迎来自马来西亚槟城大山脚的刘雪妹同修与我们分享，在修习心灵法门之后，身体多处宿疾和情绪抑郁等问题不药而愈，观世音菩萨有求必应，让我们掌声欢迎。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诸位佛菩萨和龙天护法，感恩卢台长。我是马来西亚的刘雪妹，我是从2015年6、7月才开始学心灵法门的3大法宝：念经、许愿、放生。我每个月初1、15都有次数。开始学心灵法门后，每个月都会去放生鱼1次。以前每个月经期后，或者晒太多太阳，或在太阳底下暴晒时，就直接上车，都一定会头疼，疼到最好是放静静不要动。有时候会觉得最好能把它换掉，严重的话会影响胃不舒服，吃进去的东西会消化不良，都吐出来。这些问题都找过中西医看过，到最后中医只给我吃扁头痛的药而已。另外就是咳嗽，也不知道是咳多少年了，中西医都看过，神也问过，人家介绍的偏方上网看的也试过，就是无效。每次咳出来的都是整口整块黄黄的痰，要是吃到鸡肉和鸡蛋，就会咳到不能停，还会喘，甚至会漏尿，而且晚上也不能好好的睡觉，因为一躺下去，痰就会顶上来，如没有起来吐掉，就会一直咳不停，咳得太大力的时候，痰还会带血丝。自从修了心灵法门，以上的问题都得到了改善，包括皮肤也变好了，尤其是脚的皮肤真的是很差很干，好像鱼鳞那样，年尾一吹到风就会痒，有时候也会干裂。但现在脚的皮肤好多了，在完全如素后，这些问题在不知不觉中也受到控制了。头偶尔还会有些疼，但是很快就会好，不用再吃药了。喉咙有时候还会有些痰，只要清一清就可以了。在我还没修心灵法门前，我曾经有一阵子很忧虑，会莫名其妙的哭，感觉心情很忧伤。关于这一方面，在我最近读一位佛友时提起了，才发现我在修佛念经下居然完全再没这种负面的感觉了，真的太感恩观世音菩萨的慈悲保佑。还有一件事值得分享的，就是发生在我大女儿身上的，就是她对于她这份工作年多的事业很压力，很不开心，面对上司的问题。过后我每天帮他念49遍解结咒，祈求菩萨保佑他。几个月后竟然改善了许多，再也没有见我大女儿说工作压力了，反而是比以前快乐了许多。真的太感动，太法喜了，观世音菩萨真的太慈悲了，心灵法门真的是真实不虚啊！希望在座的每一位还没有开始念经的你们，如果想改善自己的命运，趁这末法时期的时候，拿起经书，跟着观世音菩萨和卢台长好好的学，一定会让你们离苦得乐。再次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诸位佛菩萨和龙天护法，感恩卢台长。